穆总，您准备什么时候告诉夏小姐您是牧师商会的总裁呢？再找机会吧，挂了。走吧，壮壮。东东，其实我有件事想跟你说，其实我是……哎呀，你别紧张。之前我爸是以为你因为钱才和我在一起的，才对你那么凶的。不过现在没关系啦，他已经认可你这个女婿了。嗯，走吧。爸，壮壮来了。叔叔。张叔叔，天琪，你们怎么来了？东东，我们今天来是来商量你和天琪的婚事。婚事？什么婚事啊？我和东东青梅竹马，早就订婚了。不是，是我妈妈在怀我的时候，两家订的娃娃亲，开玩笑的，我不喜欢他。东东，你张叔叔，我有男朋友了。东东，你要知道，你们家生意上很多合作，都是看在我们家天琪喜欢你才给你爸的。离了我张氏，你们家在慕容商会还混得下去？老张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以后我们的合作，我们家再让两分礼，行吗？你打发谁呢？我把话放着，如果今天不把东东和天琪的婚事定下来，我就终止所有的合作。东东，你也不想看着你爸一辈子的心血毁在你的手。叔叔，你这么做对你儿子和公司都不太负责任吧？不是，你算什么东西啊？这么和我爸说话是吧？一个靠东东吃软饭的小白脸，这逞什么英雄啊？你凭什么说我是吃软饭的？你这样的人我见多了。中秋节来看夏叔叔，带这么点东西也好意思进门？等他们破产了呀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天琪，坐下来。婚姻大事当然是听父母之言，老夏，你懂我的意思吧？张叔叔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带着你儿子离开这里。我也给你一次机会，离开东东，从这滚出去。把张氏集团踢出集团商会，取消所有合作。不是，你以为你谁啊？喂，你被踢出牧氏商会。你是牧总？还不走？不是你，对不起，打扰了。啊，叔叔，东东，我行了，别解释了，只要你以后啊和东东好就行。